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中山沙溪的一个公寓啊，叫做佳兆业大都会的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呢看到它的位置就是前面就是一个新宝商圈，沙溪最有名气的一个商圈来的，里面的一个购物商场就比较繁华的。然后我后边呢就是这里是销售中心，上边的话呢就是公寓。然后这边一排过去，全部都是一些商铺来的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它已经是有入驻的一些奶茶店啊、钱大妈啊等等这些之类的一些商铺啊。然后我们这边呢都是免费停车的哈，里面这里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带大家去看一下里面的一个公寓的样板房，以及它的一个小区环境是怎么样的。我们可以看到今天呢是这个周二啊，人流还是可以的。走吧，我们现在过去。我们的公寓呢有这个复式的，有平层的。现在呢基本上有80%的香港人呢都是买在这边。佳兆业这个品牌大家也知道，在香港呢是一个上市公司来的。商铺的话，现在货量也不多，它就剩下一些内铺来的了，就是在里面卖的一些商铺。然后外面的商铺呢都是卖完的了，比如说前面就有一个理发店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商铺啊。如果大家来过中山的话，应该是了解沙溪这个位置的。沙溪呢，它其实也是在西区的隔壁的，就离西区比较近。你看一下，啊，这个是业主，小区的业主，这里边。然后这边的话呢，是我们下去停车场的位置，啊，保安。我们现在从这里边进去哈。还有刷脸就可以进去的。啊，它的外立面是这样子的。在中山来说的话呢，很少有公寓呢，它是有这种小区的。而且佳兆业它的环境园林都做得非常的不错。绿化率也是非常高，住在这里的一个空气啊、环境啊都比较舒适啊。那这边呢装了空调的，以及外边晾着衣服的，都是有人入住的了。平时呢，阿姨都会在这边喷一点水啊，就是养活一下植物啊。这边是8栋，我们直接上去样板房看一下。那现在我们就来到这个样板房，40平方的样板房，复式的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户型图哈，户型图。39平方的复式，这个门呢都是交楼标准来的。上边是2楼，这边就是会客厅。进来呢，它有个储物柜的，
储物柜的。然后餐厅、会客厅，还有这个景观阳台，给大家详细看一下。阳台可以放个洗衣机哈，晾衣服。好漂亮，外面。然后上面呢是2个房间，我们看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这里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洗手间的位置。洗手间它可以设计成这种干湿分离的。然后这边的话呢有个洗手台。然后这里的话就是厨房了，厨房进来有个潜入式的一个冰箱，冰箱的位置哈。然后这边就是厨房，厨房3件套呢都是带有的，比如说这个抽油烟机，还有这个煤气灶，还有以及下边的消毒网柜都是有的，洗手盆也是有的哈。那这一套呢，算下来它的均价大概在15000带精装修线楼的，15000带精装修线楼，总价算下来的话，大概在这个55万到60万左右。啊，我们上去2楼看一下，这个这个也是交楼标准来的，是这种实木的，你看一下，非常舒服的摸着。我们上来研究一下，它有2个房间的哈，然后第一个呢，它是设计成这种儿童房的位置，然后呢这边设计成榻榻米的位置的榻榻米啊，非常的精致。然后我们从这里看下去，下边的感觉呢，就有一个挑高的哈，非常舒服的。然后这里的话呢，就是一个客卧也行，作为一个主人房也行，看一下。好了，那么这个就是我今天给大家介绍的一个佳兆业大都会的一个样板房，39平方2房，谢谢大家。